<coughs> 你的胃有多大？嗯，三室两厅的。四十。四十的是吗？对，加宽了是吗？有嗯。 松花蛋凉条去吃可以，宝宝们，凉条去吃，嗯，嗯，我不太建议就是那个，嗯，那个什么直接吃哈。<对>嗯，嗯生巧大福，宝宝们，为什么叫生巧大福呢？ 因为它里面这个巧克力就像生巧一样，特别的丝滑、柔和，带一丢微苦的感觉，不会说特别甜哈。爆浆爆浆的，朋友们，我没有加热，如果加热的话，它更流心，更爆浆哈。<对>可可脂不是代可可脂啊，外面还有可可粉，微苦不齁甜。线下去买一个三五块钱一个得不得不，宝宝们？对，是不是、啊？每一个都是独立小包装。今天在小鱼的直播间，十九块九二十个，买过的加。 打个买过，买不是不是都买过十九块九二十个的？对个今天直播间拍下啊，多加三个，二十三个，合不合适？合适<事>。来给小鱼点关注，今天再多加两个，二十五个。来一号链接。一号链接，拍下，兄弟们，给力！二十五个啊，十九块九，二十五个生草大福，每一个都独立小包装，贼好吃，这个宝吗？真好吃。嗯。天气会不会化？化了就流心儿才好呢。对，它外面是糯米、嗯、糯米糯米啊。你要就是天气热一化，它这个巧克力会化开。 化开就是一咬开就是流吃流心的那种巧克力啊！嗯、对，外面这个糯米团它是不会化的。嗯。三万有了。这个、三千三万呢？嗯，对。三万呢？嗯、对。对十九块九到手二十五个哈，来一号链接来再加，再加一万呢。要加好礼它整的、嗯。这个就就那个嗯，冰山冷藏也行。对。 常温干燥阴凉处也可以存放啊。很好吃，外面那种芝麻很多的。嗯。十九块九，二十五个。嗯。口红颜色好好看，买一单你也能 get 到。嗯。做完了没有了？四万呢？哇哦，对。对价格这还太合适了。再加一万呢？就、这个一万单一万单卖啊。要的，加好再看。给力，很好吃。 微微甜的口感，保质期三个月的保质期。嗯，外面是糯糯米团，然后里面的话是可可脂的巧克力。哎呦、嗯，嘴都吃黑了。外面是可可粉，可可粉。嗯。 粘牙吗？不咋粘牙。不粘牙。嗯。糯叽叽的，很好吃。这个奶给大家上一下，这个奶添加专利菌株的奶，伊利倡议百分百零脂肪的啊。饭后可以来上一瓶两瓶的，富含多种膳食纤维，嗯、呃，就是肠、呃、肠道不它消,消化不太好的可以喝这个，饭后吃的多的可以来上一瓶两瓶的啊。 倡意百分百线下这一板是、呃、五瓶的，是不是得要你十二块钱、十三块钱一瓶的，<對>是不是、啊？<對>咱直播间里十九块九两板合是吧？再加一板三板，再加一板四板，十九块九到手四板啊，二十瓶一号链接。杨大姐，你开价，刷给力。北京不发货吗？我也不太清楚，宝宝。伊利倡意百分百的，十九块九。 到手二十瓶，保质期八个月，宝宝们。哇，大片腐竹，养肉多呀，改天吧，好不好？两千都没有了，嗯，再加一千吧、啊，十九块九，二十瓶。以前加好了汤，给,给力。 煮了几份？几碗？三三碗是吧？给我来一碗。我吃碗这个嘛。行，我老馋这个了。 想搞个漏勺，挖挖这个配菜。今天只有大漏。配菜多。嗯。顺粉像喝水一样。臭宝，对的。臭宝螺蛳粉啊。对，要吃多少臭宝才能成为你的螺蛳粉？啊？还有哪里不对啊？ 你好像哪好像哪里不对啊？没错，要吃多少臭宝才能成为你的螺蛳粉？我想成为你的螺蛳粉，一口一口把你吃掉，这样我就可以吃了，把你吃到嘴里了。把你捧在手心里。<laughs> 上螺蛳粉，好嘞，臭宝螺蛳粉啊，真的很好吃。臭宝螺蛳粉是出了名的，就是。 又加浓，这个汤底加浓，爆爆浓汤，汤汁非常浓郁，而且又加辣，配菜也多，还而且还带两片大片腐竹的啊，宝宝们，爆爆浓汤一碗有八包料，然后每一包总重,重量三百三十克，超大份量啊，料很足，宝宝们，味道也很足，就是它这个汤汁非常浓郁，也也辣，加臭加辣，大爆爆浓汤大片腐竹款三百三十克，从柳州给大家发货啊。 线下去买多少钱一包？十四块九毛钱一包哈，对，十四块九一包就十五块钱一包呗，是不是、啊？对，十五块钱一包，五包就是七十五，对不对？对咱直播间里五包不要七十五，只要六十七块八，六十七块八五包，今天再加一包，六包，六包，来七包，包今天再加一包八包，六十七块八直接到手八包划八块四一包，来一号链接。来来来，来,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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来加臭加辣的。 爆爆浓汤的啊、嗯，大片腐竹的，三百三十克的才划八块多毛钱一包，真的很划算了。你就像在超市里随随便便买一包普普通通的螺蛳粉，不是臭宝的，是不是、啊？不是加臭加辣的，就是普通的两百来克的螺蛳粉，是不是也得要你十块钱一包了？搞活动还得九块九一包呢，是不是、啊？是的，真好这个咱划八块多毛钱一包，真的很划算。臭宝螺蛳粉啊，两千,没有了两千五百单了，来再加最后五百单，对，是不是够辣够臭的？嗯，特别过瘾啊，这款螺蛳粉。 够辣够臭，汤汁够浓郁，配菜也够多啊，吃的你特别过瘾，而且是这种，嗯，花生，花生是那个扒了皮的花生，真贵哇！你看，大片腐竹，这大片腐竹老吸汤汁了啊，吸满汤汁，一口下去老过瘾了，嗯。爱吃辣的宝一定不要错过这一。三千单没有了，我要<说>三千单了，六十七块八到手八包哈，一号链接来踢一下库存吧。 出来一盘，那可以拍了。配菜也很多的哈，配菜也很多，看见没有？嗯，放心吃，宝贝。嗯。嗯来拿个拿个油皮纸，让那个纸，然后弄盘子。 盘子，嗯，圆盘，没有辣的了是吧？嗯，还有面包吗？你会这样放嗯，你、嗯、会这样放？嗯、还是是棉？我看这个食欲。单，这样显得有高端，知道吗？ 现在还有一万人，一万八千人。播的越来越晚了，嗯，对的。为啥呢？热爱直播。AI 吧。热爱。播三个小时，不知道什么事儿的过去了，真的。笑什,啊、人笑什么？真的是，别就笑什么。就不时间不知不觉就过去了，很快，是吧？对。就感觉聊不够。 面包特别好吃，真的，我老喜欢吃这个面包了。我平常饿了，我都喜欢吃这个面包。对，这个叫椰蓉面包，满满的椰蓉，真的是好你奶香椰香奶香味，可足可足了啊！你们掰开看看啊，你在线下买的那种椰蓉面包，是不是中间就一坨坨？ 一丢丢，对，咱们这个哈一层一层的超级超级多的椰蓉，不是一点点，不是一丝丝，不是一厚厚，不是一浓浓啊，非常非常多的椰蓉，一口咬下去满满的椰香味椰蓉都掉渣的这种感觉，而且面包也很松软，面包是一层一层的，就是那种，嗯，就是你看嘛，就是很松软的那种面包，就是奶香味特别足的面包，嗯，椰蓉添加量在百分之二十那里真的很多，线下去买一个这样的面包，宝宝们啊，便利店去买五块五一个宝，宝宝们看到没有？ 五块五一个，一模一样的啊！今天在小鱼的直播间，十九块九毛钱五个，再加一个六个，再加一个七个，再加一个八个，你别的直播间是不是都卖八个的<对>啊？来，今天在小鱼直播间，再多加一个，直接到手九个椰蓉面包，来一号链接。一号链接，你看一下兄弟们。今天也到椰蓉很多，是不是真的<对>很多，很好吃，满满椰香味儿，还松软面包，当个早点啊，饿的时候直接拿出来吃都可以啊。对。 一个就是薄薄的这一个面包，一个面包八十克啊，八十克，嗯，掉渣的燕麦，保质期是一十五天，保质期十五天，五百单没有了，五百单没了，<对>来再加五百单，十九块九九个椰蓉面包还要两件，五百单加好了，给糖<练>，给力。表弟呢？说话的就是表弟。 五五百单加好了，可以拍了。这个说话，这个就是表弟啊。小鱼还在吃，对的。一千单没有了。